Hello，what's up guys？ 我是 Bob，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呢，我要跟大家分享这过去2年来呢，尤其是最近这半年，很多人对于在澳洲如何透过木工移民这件事情感到很好奇。因为我本身呢不是移民中介，所以我并没有执照能够去分享太多专业的移民相关讯息。但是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过去这2年来我的一些经验。如果看过我之前影片的人呢，应该会知道说我之前是在澳洲有上木工的学程。那如果不认识我的人呢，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是一个美发师，在过去的几年呢，我有在澳洲读了2年的木工学程，其中包括了3级的粗木工证书跟4级的 Construction and Building。那等一下呢，我会跟大家分享说粗木工与细木工之间的区别，我也会请我另外一位好朋友，他刚完成他的细木工学程来跟大家分享。我在完成了木工学程之后呢，同时又在完成了1年的职业评估年，然后再接着呢去进一步申请我的移民签证。所以等一下呢，我就会详细的跟大家去介绍说这个每一个阶段是一个怎样的过程。首先呢，我们先从什么是粗木工跟细木工来开始介绍。所以我就先邀请到我的朋友 Marvis， 那这个就是我的朋友 Marvis。Hello， 刚刚个屁。好，我呢就是完成了2年的粗木工学程，然后他刚完成了2年的细木工。那 Marvis 能不能先跟我们介绍一下什么是细木工？细木工我们主要就是在做橱柜设计，然后或者是家具类的。橱柜设计跟家具类。对。那粗木工呢？粗木工主要就是做比较多 structure 的部分。就是所谓的结构，我们从一个房子的框架，甚至连地基，然后到里面的门框，到最后的 finish 都是交由粗木工在完成。所以简单的分类就是一个是做橱柜，另外一个是在盖房子。我先从上课的内容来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区别。Marvis 那时候在学校上课的时候，怎样？好尴尬。你那个时候在上学的时候呢，你的期待跟你在实际上去学校上的时候有没有不一样？有稍微不一样，但是直到了实习，才发现其实真的是一个粗活。应该严格来讲，应该是说，我当然知道他是做橱柜设计，因为翻译过来就是橱柜设计。对。可是我以为我可以，但是我去实习之后，我发现我太高估我自己了。但是你在上课的时候，你会觉得自己也是可以的吗？可以。你可以简单的介绍一下，比如说你刚到学校的前1到2个月是在做什么吗？我们一开始就是认识一些大的那种。Panasol 啊，一些器械啊、设备、工具对，然后做一些小东西，都蛮有成就感，因为都是生活上用得到的，而且是就是我本来就喜欢手做东西，然后木头东西你就会觉得非常的有质感，但是直到实习后开始做大型的东西的时候，你要搬板，然后组装完是好几片很重的木头组合在一起，那其实这个过程你就会有一点点，因为你都需要人家帮忙。其实，在一开始，像粗木工呢，刚开始上课的内容其实也差不多。一开始都是在跟学生介绍澳洲的法规，然后还有一些认识工具、安全性，做任何事情的安全性，对不对？澳洲很注重这个环安的部分。没错，不管是环境安全，还有你的人身安全，对，这个都是非常的讲究。然后到实际上课的时候呢，像我们在学校上，他一开始就会教你说怎么做一个房子的框架，他会把一个房子，比如说缩小成1/20、1/25的大小，让你在学校的 workshop 还原出来吧，就一个小房子，像盖一个小木屋啊，然后教你怎么去做一个门框。但是最一开始教你什么 toolbox 这种东西，就是先让你先上手工具，这是在学校上课的部分。你觉得你在学校做过最有趣的东西是什么？魔毯的那个挂衣服的。魔毯的那个挂衣架吗？对，挂衣架，因为是我从设计，就从发想设计，然后到执行，都是我想要的。所以你们在认识完工具之后啊，他会教你们设计吗？会教我们设计，然后写那个 cutting list， 就是你需要用什么木头啊，然后尺寸啊，然后要去测量。就是你们盖完房子之后，一个空屋，我们要去测量距离，然后去安装橱柜。那设计的部分呢？设计我们就是学电脑的设计。对。会很难吗？其实因为我高中的时候是学广告设计，有接触平面设计，所以会比较快上手。但难倒还好，主要就是英文版，但你用久了，你其实就会知道。那我有一个问题哦，可以，比如说我就读完 Carpentry 之后，就是读完那个 Joiner 之后，我就直接我就只做设计。可以啊，但是这是我觉得大部分女生应该是可以直接做这个的，因为比较轻松，对，比较轻松。但是这个过程要很漫长，因为你底子不够，所以你根本不知道，你没有经验，应该说你经验不足。那你设计上你遇到了现实情况，盖完房子会有很多突发状况。然后其实你要懂得变通，那这些都是从经验得来的。所以其实就很难跳过前面最初期的那一个 part， 对不对？对。
我觉得我们出木工也是，因为你会听到很多传言，就是澳洲的木工赚很多，然后澳洲的工人其实没有那么累，但是呢，他们大部分在说的是比较有经验的。你如果没有经验的人呢，其实你就是什么都要做，从最基本的开始做起。我的经验呢，比如说像从出木工的学程来说的话，跟我期待也是一样，就是你到学校的时候看，觉得说学的东西都好像很顺利、很简单，因为老师也带着你做嘛，然后不会赶时间，没有时间压力。但是等到你真的去实习的时候呢，那个差异就很大。你到实习的时候，你第一个让你觉得最跟你期待最不一样的东西是什么？这其实我觉得取决于看你去实习的厂是什么样的老板。然后我那时候选的时候是华人老板，他们人很好，可是我觉得这有好有坏。像我在实习的时候，他们是放手让我去学，让我去操作大机器，什么都让我做。但我的同学是他们去一整天，什么事情都不能做，不能碰任何设备。但相对来说就会很轻松，但是学不到东西。没错。对，然后我是学到东西，可是就是会身体会很累。觉得对女生来说真的不是那么的容易。对，很吃力。我的话呢，我的经验就比较倾向于 Marvis 的那些同学，因为学校呢，它什么东西都会让你做，只要你根据着那个安全指示。但是你到工地去呢，我们有360个小时的那个实习时数你要去完成。可是你一到工地去呢，你就想象说，我可以去做框架了，我可以去做门了。可是实际上你到那边去呢，你一整天都在搬东西。就是那一些比较有经验的大师傅呢，他们就会说，那你来你就先把这个木头搬到那里去，要不然你就是站在大师傅旁边帮他递工具，递这个递那个。基本上学校让你做到的事情呢，你在实习的时候，很难让你就是做到其中任何一项。我一开始在实习的时候，第一个工地大概前2个礼拜吧，我能够做到最专业的东西就是锁螺丝了。真假的？就对啊，就是他窗户什么都加上去，你就先扶完之后呢，然后我还要先跟那个大师傅说，我要锁喽。没有，我说可以让我锁2颗吗？超卑微的。但是华人呢？华人啊，没有，他觉得说他觉得你会 fuck up 啊，而且他觉得你的动作很慢，会拖慢他们的效率。所以我还要说，我可以锁2颗吗？可以让我锁几颗吗？我可以试试看。然后他发现说好像你锁也还 OK 啦，他才会让你放心去锁。所以其实如果你就是做不到东西的话呢，你可以争取。你去争取，然后对，然后证明你可以，然后他们就会慢慢的放给你。但是如果你都不争取的话呢，其实第一个是你会在工作上很没成就感，然后再来是他们会觉得你很废。那我们实习完之后呢，假设就是一切顺利这样毕业了，在细木工来说的话，你觉得找工作的难度怎么样？我现在其实就是处于这个阶段，我们班就只有2个男生去做，其他都转科系，不然就是也没有计划。为什么？你说是毕业之后吗？对，毕业之后。因为他们可能跟他们想象中的不太一样吧。然后，其实我觉得找工作真的是看时机，就是看现在这个行业缺不缺人。我自己的经验是很难找。其实我自己的经验也是在第一份工作会很难找。我第一份工作也是拜托了很多的朋友，然后才顺利的让我去进到了第一家公司。然后你在里面跟你实习的状况差不多，但是如果你能够熬过前面最艰难的半年到1年，其实后面的工作就会陆续的很好找，因为你可以有前面的履历去说你完成过什么样的项目。相对我来说，我觉得是比较好找。但是你觉得细木工啊，大家因为很多女生她们会觉得做橱柜这件事情是很浪漫的，你觉得？现实其实不然呢。你自己站在一个你是雇主的角度来看，你会请一个需要帮忙的人吗？对不对？然后女生就算再怎么努力，还是体力上还是有限。你觉得最辛苦的工作的部分是什么？搬材料吗？心累吧。因为你要麻烦别人，然后我最不想要麻烦别人。因为你只要一开口，人家就停下他的工作。那谁会愿意花钱请一个还要被教的？那像你们那个一张板大概都要多重？一个女生不会很轻易的可以抬起来。你抬得起来，但你一整天都要做这些。就是如果应该就是介于那一种，你硬扛一个可以扛得起来，你可以扛2-3个。对。但是你可能你每天都要做8个小时，对，你一直在扛这些板。这个真的是比较难。以出木工来说呢，一样，但是你要抬的东西可能会更多。我打个比方，我在那个后面做职业评估的时候呢，我有一次呢，我们3个人一天卸了大概100多张水泥板，也就是1.6公分厚，然后有2米4长，
60公分宽，一张板大概也是30-40公斤吧。我们要从卡车上面卸下来，再一张板抬一个下坡，走30-40公尺下去，因为它是一个斜坡，所以吊车吊不进去。要用这一条路来走移民的人，一定要先考虑清楚说，不只是读书，而是实际工作之后你能够承担得住或你能不能承受得住。粗木工跟细木工之间的区别呢，我们就先介绍到这边。好，谢谢 Marvis， 谢谢，拜拜。那以上呢就是粗木工跟细木工以我们这些完成这些学程的人感受到最大的区别。那魔毯来。那我接下来呢，就跟大家分享说，你从开始读书，然后到工作签证，然后再到职业评估。一开始呢，当你想要去读这一些木工学程呢，他们会有一个语言的要求，你可以先询问专业的中介。一般来说是，我记得我那个时候是，雅思要平均5.5，然后各科不能低于5。或者是你可以去参加一个学校的 interview， 或者是你可以去读学校的语言，就是读学校 TAFE 的语言班，或者是学校配合的一些语言学校，通过他们的校内考试，也可以去完成这个语言的门槛。那开始读书之后呢，TAFE 呢，它是2年的学程，好像是 Certificate 3。那我那个时候读的呢，是一个2年，是 Certificate 3加 Certificate 4，3级加4级的证书。在毕业之前，你的第一个挑战就是实习360个小时。那在完成这360个小时之后呢，你要做一个职业评估，叫 Pre-Skill Assessment， 就是在职业评估的第一步。完成这个第一步之后呢，你的下一个挑战不是开始做职业评估，而是你要先得到你的工作签证。那你要怎么去得到你的工作签证呢？第一个条件就是你这个360个小时，第二个条件呢，就是你要完成也是一个英文考试，但是比你入学更 higher level， 是雅思要平均6，各科不能低于5.5。只要通过这个英文考试，再加上你完成2年的学历，再加上你完成的那个 Pre-Skill Assessment 实习时数，你就可以基本上顺利的去申请到你的工作签证。然后在职业评估的部分呢，它总共有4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就是所谓的 Pre-Skill Assessment， 那第2跟第3个阶段呢，就是你要累积你的工作时数，好像是1725个小时。详细资讯呢，我还是建议大家去 TRA 或者是你那个职业的相关机构去看它里面的一些详细资讯。在第2阶段呢，你要先完成这些时数的一半，然后还要去填写很多他们要求的表格，比如说像是你的雇主，然后或者是你的 supervisor 要填写说你在这个时间完成了什么样的工作内容。把这一些表格呢都上传，加上你的工作时数，加上你的pay slip， 就是你的薪资单，都上传了之后呢，满足时数，你才能够去申请第3阶段，也就是一个 interview。TRA 呢会派一个专业人士，通常是学校的老师，那他们会到你的工作场地来给你进行一个面试，通常会看一下你怎么操作，然后呢会跟你的老板或是你的 supervisor 去聊说你的工作状况，或者是会跟你的同事们去聊说你平时工作的状况啊，就是去了解一下你的那个状况。我自己个人的经验是觉得 interview 并没有太难，那我觉得大家也不用过度的担心，只要你能够好好的去在前半年去融入这个工作，不用太担心你的专业能力，因为他也知道说你才刚毕业刚做半年，你肯定不是一个非常非常有经验的人。那只要你能够好好的去交代说你这阵子是工作什么，把你学到的跟他说，面试基本上都不会有问题。那接着呢，完成了第3阶段，你就是把接下来的时数给完成了之后，1725个小时通通都完成，你就可以申请第4阶段，基本上你就可以完成你的职业评估了。那当你完成职业评估之后呢，基本上你的木工学程跟你的后面所有的这些相关的要求，也就是说你的2年学历、职业评估这个部分就已经结束，就到了最后一步，就是签证的选择。那这支影片呢，我就以当下现在的状况跟大家分享。那我们今天就只以粗木工跟细木工的角度来去思考这些签证的选择。目前的选择呢，应该是有189独立技术移民、190州政府担保、491偏远地区州政府担保，或者是雇主担保。这些签证的详细内容呢，各位还是要去找专业的有执照的一些移民中介去跟他们咨询。OK， 那这支影片呢，就大致上跟大家分享到这一边。我希望这支影片会对你是有帮助的。如果有更多的问题呢，或是有更多想了解的资讯，你可以私讯我的 IG， 那或者是直接在这支影片的下面留言。那如果你有知道说身边有朋友想要读木工啊，或者是你就是在澳洲已经是在读木工的朋友们呢，也欢迎在下面留言跟大家分享你们的经验跟你们的故事。好，希望这支影片帮到大家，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